现在进行第36条，请宣读提案修正动议及再修正动议条文，请宣读。行政院提案第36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二日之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之限制：一、依第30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四日；二、依第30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16日；三、依第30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二周内至少应有二日之例假，每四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八日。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记入第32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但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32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同意，且经中央主管机关指定之行业，雇主得将第一项、第二项、第一款及第二款锁定之例假，于每七日之周期内调整之。前项锁定例假之调整，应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使得为之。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30人以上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备查。委员林淑芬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6条，维持现行条文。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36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二日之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之限制：一、依第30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四日；二、依第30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16日；三、依第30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二周内至少应有二日之例假，每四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八日。雇主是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计入第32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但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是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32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同意，且经中央主管机关指定之行业，雇主得将第一项、第二项、第一款及第二款锁定之例假，于每七日之周期内调整之。第四项例假之调整，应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使得为之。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30人以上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备查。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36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二日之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之限制：一、依第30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四日；二、依第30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16日；三、依第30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二周内至少应有二日之例假，每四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八日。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计入第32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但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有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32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同意，且经中央主管机关指定之行业，雇主得将第一项、第二项、第一款及第二款锁定之例假，于每七日之周期内调整之。前项锁定例假之调整，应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使得为之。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30人以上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备查。亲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36条，不予修正，维持现行条文。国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36条，维持现行条文。委员王玉敏等所提修正动议第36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两日之休息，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之限制：一、依第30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
四日。二一第三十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十六日。三一第三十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二周内至少应有两日之例假，每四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八日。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记入第三十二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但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三十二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委员王玉敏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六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二日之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之限制：一、依第三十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四日；二、依第三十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十六日。三一第三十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二周内至少应有二日之例假，每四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八日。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记入第三十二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三十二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委员吴志扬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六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二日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之限制：一、依第三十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四日；二、依第三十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十六日；三、依第三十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二周内至少应有二日之例假，每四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八日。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计入第三十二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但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三十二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委员吴志扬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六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二日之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限制：一、依第三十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四日；二、依第三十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十六日；三、依第三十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二周内至少应有二日之例假，每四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八日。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计入第三十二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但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三十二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委员徐真伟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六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二日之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之限制：一、依第三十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四日；二、依第三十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十六日；三、依第三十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二周内至少应有二日之例假，每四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八日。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计入第三十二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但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三十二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委员赖世葆等所提修正动议第三十六条，劳工每七日中应有二日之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雇主有下列情形之一，不受前项规定之限制：一、依第三十条第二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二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四日；二、依第三十条第三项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七日中
至少应有一日之例假，每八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16日。三、依第30条之一规定，变更正常工作时间者，劳工每2周内之至少应有2日之例假，每4周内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应有8日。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时间，计入第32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总数。但因天灾事变或突发事件，雇主使劳工于休息日工作之必要者，其工作时数不受第32条第二项规定之限制。雇主依第40条规定，使劳工于例假日工作之时间，与第32条第二项锁定延长工作时间，二者加计1个月，不得超过46小时。宣读完毕。好，现在我们请委员来进行针对第36条的发言。首先，请曾委员鸣钟。院长，各位同仁，立法院有必要在这个情况底下继续开会吗？刚刚在表决之前，我走了一趟议场，统计了一下，有将近25位委员在睡觉。在这么情况底下进行修正这么重要的劳基法，立法院有必要？我要问问民进党的朋友们，是谁下令劳基法一定要今天完成？是谁？是蔡英文还是赖清德？是谁一定要今天要完成这么重要的劳基法的修正草案？另外，有关回到36条的规定，36条的规定是希望松绑七休一。依照36条第一项规定，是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同意，且经劳动部指定之行业，雇主得松绑七休一为14休2。程序上，例假日的调整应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没有工会者，经劳资会议同意后，使得为之。雇主雇用劳工人数在30人以上者，应报当地主管机关备查。这样的修正，国民党全力反对，不赞成，因为会造成几个非常严重的问题。第一个，从国际标准来看，劳工连续工作10天就有功劳的问，就有过劳的问题，因此近年各国纷纷提倡降低工时。行政版本松绑7休1，改成14休2，完全背离国际的发展趋势，跟世界的发展趋势完全不符。第二个，过劳的问题会更为严重。依照劳保局的统计，100年到104年，总共有163人被认定为过劳死。假设进一步松绑7休1，改为14休2，会有更多的劳工过劳死亡，已经严重影响了劳工的基本权益。第三个，民进党的委员口口声声说有预防的机制，有防备的机制，但是各位想想看，台湾地区的工会覆盖率只有7%，为什么只有7%？
身体健康产生何种冲击，或者对整个产业、台湾产业的未来发展产生如何负面影响，都没有做任何的政策评估。我要开始跟大家报告，执政的民进党政府、行政院跟劳动部都不负责任。提出这么重要的法案，会对台湾劳工的身心产生重大冲击的法案，没有精确的出席。所以，民进党口中常常讲说西部的大大部台湾第一劳工，各位一手包办完全占领。好，曾委员。谢谢曾委员，谢谢。我们针对第三十六条截止登记，现在请王委员裕民。各位立院同仁，我们现在在这边，我们现在在这边审劳基法，请大家回想一下，从昨天早上一直到今天凌晨，我们通过了什么样的法案？我们通过的到底是对资方更有利的法案，还是更照顾劳工的法案？我们把每个月的加班的时数往上加，可以最高可以从现在的46加到54。我们刚刚表决通过的是什么样的法案？前年的修法好不容易进步了，朝野都同意的，我们的轮班间隔就是定为11个小时。刚刚民进党的委员，多数的委员投票把这个11个小时倒退成为8小时，现在我们在审的是7休1，民进党又要再松绑7休1，这个是请所有现在还在看直播的民众，大家把一连串立法的内容串在一起，我们来解释，民进党到底这一次的修法是更保护劳工的权益，还是让劳权大倒退？答案非常的清楚。等一下的表决，这个条文没有意外，民进党的立委多数又会投下支持他们的修正的版本。然后要松绑7休1，我要提醒民进党的委员，这个条文一旦通过，你们是严重的自我打脸。一例一修的修法提出来的时候，你们口口声声说的是什么？落实周休2日。我只请教你们一个问题：7天休1天都没有办法休息，哪来的周休2日？这么严重的逻辑的矛盾，你们完全忽视，完全装聋作哑，看不见。反正只要表决器按下去就好了，是这样子吗？我不知道今天整个劳基法完成通过之后，这一些按下赞成票的委员，民进党的委员，你们出去该如何面对劳工？从发言的状况，我已经看得非常清楚了。多数的民进党委员都不敢上台发言。
嘉宾，你们无条件的支持布朗行政院的版本过关，所以你们只能坐在这边看表决器，你们没有办法发声，因为你知道你的发言都让你觉得是不是被你的劳工背叛劳工那么痛苦，应该是非常挣扎的。但是我认为你们还是可以选择做自己，可以好。好，谢谢。谢谢王委员，谢谢您。报恩会现有国民党党团提议清点人数，请议事人员现在开始清点人数。报恩会现在在场人数77人，人数已足，法定出席人数，继续进行逐条讨论发言。现在请陈委员移民。好，院长、各位委员，关于这个劳基法第36条，我们觉得这个政府不准安乐死，但是可以过劳死，这是怎么样的一个政府啊？关于七休一 ，ILO 最早的规范是在1921年通过的，1923年就生效的第14号公约。这个公约第二条规定，凡公司、企业或分支机构所雇用之全体职工，每7日内应享受连续24小时的休息。过这个公约是针对工业工人。到了1957年的第106号的公约，将规范扩大到包括了服务业、新闻业等所有受雇者。不过这两个公约并不是没有例外的规定。综合第14号公约第4条和第5条，以及第106号公约的第7条的规定，以下是这几点：第一，七休一可不可以有例外？可以，但前提是对于人道与经济，必须要予以特别的考量，并经征询有关劳资团体的意见。第二是补偿原则，如果要改变七休一的节奏，都需要有适当的补偿。请问在场的执政党委员，民进党的七休一有对于人道与经济特别考虑吗？有征询有关的劳资团体的意见吗？改变七休一的节奏，有适当的补偿措施吗？还是只是一昧的去迎合资方的要求？让我们检视一下行政院劳资法草案第36条，也就是所谓的14修2的文字。行政院的草案完全违背了上述2个原则，
第一，草案中完全开放例假调整的授权，请问对人道与经济的特别考量是什么？也就是在哪些前提下可以做七休一的调整？这个地方若保持空白，就会造成例外变成通则的结果。而草案中也未完全提及例外的情况下，有效的每周特殊休息计划如何产生，应该有哪些内容，程序是什么，这在委员会中也都没有充分的讨论。第二，没有提出补偿的原则，七休一是改变了工人周的休息节奏，也就影响到工人的身体、社会与家庭生活，如果没有适当的补偿，这个弹性的成本就是由工人来负担，弹性不是不可以，但是需要由此获利的雇主来承担。因此要改变七休一节奏，必须有相对应的补偿，令人遗憾的我们并没有看到。因此七休一是最低的补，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徐委员书法。好，谢谢主席，各位同仁，大家早。我想呢，我今天也听到一句非常荒谬的话，它是来自于我们行政院秘书长卓荣泰，他说呢，七休一变成十四休二，甚至可能是十休四，这对劳工来说呢是休息日的拉长，还强调说，只是在野党看到的都是工作时间的拉长，其实工作时间拉长也是让休息拉长，这是给劳工的弹性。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荒谬的一个言论哦。那因为我们七休一的目的本来就是要确保劳工可以在每周都至少有一天的一个休息日，那么能够保障他们最基本的身心的健康。如果我们的修法可以容许来调整他例假的周期的话，变成十四天有两天的例假，而且是可以连续工作十二天，他不仅是剥夺了劳工的权利，我们例假的精神呢，其实已经被破坏殆尽了。那我们再来提到行政院的版本放宽，它是事实。劳动部虽然在事后它有增加了把关的一个机制，其实我觉得这是徒然无用的，因为劳基法它就是最低的标准，不能够有往下调的空间。七休一它所需要的弹性，我们现行的劳基法已经有变形的工时，还有相关的函事可以来处理。根据我们劳动部十一月份做的民调，不论是延长加班的工时，或者是休息日加班费何时计算，包括七休一等等的这些的议题，都是不到四成的劳工认为需要调整的。其中我们今天争议最大的七休一，更是有六成的劳工认为是不需要调整的。所以七休一它是基准中的基准，我们底线中的底线。另外除了工时过长之外，我们工时的弹性化也是带来劳工过劳的关键因素，因为短期非常集中密集的工作，这对劳工来讲，还有包括我们整个社会来讲，其实都是严重的伤害。尤其根据我们劳保局的统计呢，近年的数据，2012到2016这四年当中，就163位的劳工过劳死。所以一旦七休一如果松绑的话，例外它就会变成原则，过劳的情况会更加的加重。我们台湾呢，现在已经没有办法摆脱过劳之岛的这样的恶名。如果当一个劳工因为这样的情形而倒下的话，绝对不是一个劳工的问题，它是一个家庭的问题跟整个社会的问题。所以如果在我们七休一没有松绑的情形之下，现在过劳的问题已经没有办法改善了，我们没有办法想象如果松绑之后的情形会成为一个奴隶之岛。好，最后我要讲，现在呢，行政院为了安抚整个劳团的反团呢，对于松绑七休一，有工会跟劳资会议之间也增加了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同意及劳动部审查的两道程序，但是这个看起来是我们政府有介入，甚至有一个把。因为我们全台呢，目前有140万的企业，我们各行各业要说明。
有关系的，透过还是已经有一些的行业是有利要的状况，劳动部应该做的是把它的工作，如果有需要，我们再检查到底有哪些行业的特殊性，如果真的有例外，就是必须要一个，而不是全面的来放宽哦。目前我们各个修改劳动法规都是努力的要收紧工时，增加它的劳动假日。日本去年就收紧工时，增加一天。甚至他连名字都没有，直到去年才把它定为三之日。好。对日本来讲呢，这个国家的意义并不重要，重要的是它能够让劳工多一些休息。所以我想，对于这个劳动法的问题，我们政府应该要做的是严格的控管，而不是全面的收法。否则的话，意外当作原则的话，我们台湾的劳工的问题还是会一样存在，甚至会让劳工更加痛苦。谢谢徐委员，谢谢。下一位，请蒋委员万安。好，主席、各位委员同仁，这一条最核心的条文七休一的松绑。会造成连续工作十二天的情况，劳工朋友到底有什么特殊的情况会需要连续工作十二天？七休一这个是劳基法里面核心中的核心条文，蔡英文总统也说要朝向落实周休二日，所以在前年修法一例一休，让每工作七天一天例假一天休息日，而休息日的设计以假质量，就是希望能够让劳工朋友确实在休息日充分的休息，达到实质的周休二日。结果今天的修法竟然要倒退，说要打破七休一，要让劳工朋友连续工作十二天。劳动部到目前都没有说清楚到底有什么必要，盘点出哪些行业确实有这样的需求，都没有。所以在劳动部今天早上协商所提出的对三十六条修法的说帖，它设定了四种特殊情况，包括时间特殊、地点特殊、性质特殊、状况特殊四种情形，只要符合这四个条件，然后就属于他们所认定例外的形态。但是这是一种虚设的把关机制，而且是一种非常空洞、非常不明确的一个法律概念，所以如果今天这样贸然的开放，就会造成这些例外的情形变成一种常态。现行的函释，劳动部在2016年9月的时候就设定了例外七休一的情况，包括在他们的函释里面，国外船舰、航空器、围场、税收执行等职务，或者是一些包括工作地点的特殊，海上、高山、隧道等等，现行的函释其实就可以处理。你盘点出哪一些行业必须要连续工作超过七天，透过函释你可以处理，或是现行的变形工时、四周变形，你也可以处理。劳动部的评估报告37页里面，他调查了劳工各方的意见，多数的劳工团体是希望维持现行七休一的原则，而他们举出有些特殊的情况，竟然举出包括美容美发业。事实上，现在30条之一四周变形工时就已经包含了美容美发业，所以举这样的理由，根本就不是要松绑七休一的根据。最后，他们所说的把关机制，事实上就是集中居社。前面讲了很多工会、劳资会议，这边我举2016年劳动部所委托做的服务业适用劳动基准法。工时规定调试的研究案，请问第一个，他们针对美国
新加坡、德国、日本、韩国这些国家制度做了依据分析。他们说，各国规范虽然都有弹性化，但是劳工的生活、健康、安全所必要的基础劳动基准是不可以有弹性的。为什么？因为当这些基础弹性化之后，换来的就是劳工的生命、健康、安全无法获得保障，所以工时是没有办法弹性化。如果今天我们都丢给劳资协商，工会没有工会，劳资会议，台湾的工会普及率只有6%，劳资会议实际召开也不到7%，如此低的情况，怎么能够相信台湾这个条件可以有弹性化？好，这个研究报告提出，采取工时弹性化的行政管制措施是必须要相关有效的管理能力。很显然，目前台湾的劳工现况是没有这样的一个行政管制，所以今天这一条文以贸然的开放，你所加的这些把关措施，事实上都是形同虚设。真的请所有委员三思，包括前面的罗安建阁以及这条的。好，谢谢江委员。真的排列出来，透过现行的法律或程式就可以处理，不要落到第36条。谢谢江委员。哎，小心。下一位，请徐委员裕仁。第36条啊，就是现在规定，劳工每七日中应该有2日休息。其中一日为例假，一日为休息日，也就是作七休一。那这条法律呢，当初是为了要保障台湾劳工的身体健康，让劳工能够有足够的休息日。但是今天我们要修法，那我们修法的一个态度、一个角度，是到底把原本这样的一个规定推向一个更没有弹性，或者是更不适合劳工的一个状况，还是我们真正的在帮劳工着想？保障台湾的劳工必须要得到充分的休息，这么重要的条文不仅要改，但是我们现在要往退步的方向去改，把原来严格的七休一现在增加给冠老板弹性。行政院提案，只要冠老板经过工会同意，或如果事业单位无工会者，经过劳资会议同意后，可以于每七日之周期内调整之，也就是台湾劳工每七天至少可以休息一天，未来却逼着连上12天的班。如果各位想一想，要连上12天的班，除了每天共正常工作8小时之外，还有加班4小时。你们受得了吗？而这些都还没有计算到通勤时间，所以本席对于这样的一个修法非常的不赞成。本席认为七休一已经是一个最低的底线，不能再退让。本席甚至认为应该要全面落实周休二日。如果说台湾劳工的权益可以透过修法可以让它变得更好，那么我是赞成的，但是对于松绑这个七休一，为的是什么？我想行政院这边必须要有明确的一个评估报告。各位如果想想，一个医师、一个客运司机，在没有获得充分休息的情况底下，帮你看诊、帮你开刀、帮你开车，你会放心吗？劳工没有获得充分的休息，不但自己会过劳死，还会影响到社会其他人的安全与健康，所以本席坚决反对松绑七休一。谢谢徐委员，谢谢。
下一位请张委员立善。主席，各位委员，大家早安。我想在这里要再一次的修正劳基法。我们再回想一下，劳基法当时的周休二日，到去年的一例一休。为什么周休二日？周休二日是因为资方随时会要求劳方加班，所以去年的一例一休，这个例是法定的，就是资方不能随便要求劳工来加班，要落实真正的七休一。我们都知道，国际劳工组织的普世价值就是坚持七休一。而七休一为什么一定要坚持七休一？这跟所有每一个人的身体状况、生理时钟、健康管理是有非常重要的关系。所以每一次排班的时候，一定要在七天当中要有一天是休假的。这就是为什么今天我们要坚持七休一，不能随便松绑的原因。我在这里看到我们行政院所提出来的针对劳动基准法第36条松绑七休一的缩帖，看得非常非常的难过。为什么我们的行政院、劳动部只是为了少数比例的劳工要来进行这样的修法？而这个缩帖当中是针对所谓的时间特殊、地点特殊、性质特殊、状况特殊，那既然特殊，是不是用特别专案来处理？而今天我们为了不符合比例原则的少数，包括像在国外船舰航空器还是税休执行职务的人，或是因应天候施工工序作业齐全，因应天候海象船舶货运作业，因应表演拍摄齐全或修复艺术品需求，因为这些少数特殊性质工作者要来松绑七休一，这符合比例原则吗？全台湾有近1000万的劳工，到底是要为广大劳工谋取权益、谋取福利，还是要来牺牲他们大多数人的应该有的权益？而在整个缩帖当中，其实第二重作为谢谢。2000年，连34小时，是全球44个国家当中排行第6名的。那如果再这样继续下去的话，我相信我们的工时还会
虽然现在大家昏昏欲睡，但是呢，这是所有上千万劳工朋友低迷的期待。我非常乐见直播，到底谁牺牲他们的权益？到底谁在捍卫他们应该有的健康的尊严？谢谢张委员。下一位，请黄委员招顺。院长，各位同仁。松绑七休一，我想七休一这个条文是我们劳基法的核心价值，所以松绑七休一，换句话讲，就是架空劳基法，就是劳团斗退路。刚才院长在表决说我们到底要不要休息，这个条文就是我们劳基法的核心价值。我请院长再看一看现场，现场现在至少有一半的委员在睡觉。院长，请你看清楚，现在至少有一半的委员在睡觉。这么重要的一个条文，等一下，等到你我们讲完了，院长再把他们叫起来，然后再昏昏欲睡的表决，这样子对我们的劳工朋友公平吗？我再讲一次，这个条文是劳基法的核心价值，松绑七休一就是架空劳基法，也就是劳权斗退路。院长，刚才表决的委员现在通通在睡觉，一半以上在睡，你这里看清楚，院长你可以下去看一看有没有在睡觉，只有陈曼丽在给我摇手。所以今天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讨论我们劳基法的核心价值，就要把它松绑，对劳工朋友公平吗？我想在行政院买下来的各个报纸的广告中引述今年五月的意见调查，有六成以上的民众想兼职，所以三分之一劳工月薪不到3万块，台湾要靠140多万家中小企业养活881万的人，所以用这样子的数字来说服我们要再修法，请问这样有意义吗？台湾有三分之一的劳工处于低薪的窘境，不靠弹性加工就不能赚更多的钱吗？如果是如此，那么为什么去年强硬修法的时候没有这一方面的调查，还是调查的数字有不同？工时短的国家经济并没有比台湾差，例如日本总工时是1745小时，台湾是2141小时，日本劳工比我们少做400个小时，薪水没有比我们少400个小时，并不是说时间做得越长薪水就会转好。去年有1-2亿的争议，当时有许多的配套，就是把劳工的权益放在最安全等等，我无法在这里一一赘述。
好。好，谢谢。好啦，所以我们必须要深思，今天劳基法的核心价值都能够确保的时候，这个对我们整个国家的劳权来讲，真的是非常可耻。我们在这里请院长再看一看，还有一半以上的人，好，大家不要睡觉，好，没有人在睡觉了啊，没有没有。好，谢谢黄委员，谢谢谢谢。你一讲话，他们都没有人敢睡觉。下一位，请江委员启程。院长还有各位同仁，真的看下去，很多人在睡觉。院长，你当我没有看到吗？我真的觉得我们的意思很可怜，真的不要撑了，好几个都是定跑啊，我都很怀疑说他们有没有办法进行相关的议事的记录也好，或者议事的相关的文书工作。我觉得基本上在座的委员，我也是人啊，我现在也想睡觉啊。有啊，我们刚刚已经叫休息了。那所以我不晓得。我们今天如果讲劳基法的核心价值，劳基法的核心价值就是告诉大家，现在是休息的时候，现在是休息的时候，正常的上下班跟轮班的时间，现在就是我们休息的时候。所以对于现在在休息跟睡觉的委员，坦白讲，这是一个正常人。所以我不晓得院长为什么你现在精神这么好，是不是有什么样子的特殊的理由？但是我相信正常作息的委员现在应该都处于睡眠的时刻，结果我们很讽刺的在这边来审查恶毒我们的劳基法，然后我们要告诉大家将来来遵守这一部劳基法。所以如果以三十六条来讲，七休一，这本来1984年劳基法当时就已经明定了。如果从精神的角度来看，不是不能有例外，但是我们不能把例外变成是常态性的让它入法。如果这样的话，根本就违背的整个劳基法立法的一个精神。更何况刚才很多委员都提到的，目前的劳基法相关的配套变形工时也都允许了这些的例外。所以到底弹性是为了什么？是为了让劳工可以更有效率，还是让劳工可以更累？这样子的一个修法到底是增加了我们的竞争力，还是拖垮我们的竞争力？
我觉得大秘密非常辛苦，可是呢，我们的立法过程却往往存在在拖垮我们整个国家跟企业的竞争力，甚至我们的立法过程，我们已经拖垮了我们的立法的一个品质。这样子的一种立法品质，会有办法立出好的法律吗？所以我在这边再一次的要求主席，你应该让所有的人现在都休息，包括我们的议事人员，包括我们的议事人员。好，谢谢江委员，谢谢你。对，我们今天晚上大家值大夜班呢、啊。好，谢谢江委员。好，好啊，白天会让大家休息，这个审完今天就可以休息了啊，白天就可以休息啊。好。我们有轮班呐、啊，有轮班，嘛，他们有轮班，真的有轮班，有轮呐、啊。我们委员是比较辛苦，不过我们的议事人员，你看现在是我们的副处长在台上嘛，啊，有了，有轮呐、啊，啊，好，谢谢江委，谢谢您啊，谢谢江委啊。谢谢您的关心，谢谢。下一位，请柯委员治安。院长、各位同仁，大家早安。说到睡觉，各位，你知道大学生什么时候最想睡吗？我告诉你，早上10:30，距离12点的前一个半小时，然后呢，下午4:30，他们什么时候最清醒呢？他们是越夜越美丽。根据统计，大学生网络其实飙高的时候是1:35。各位，那是指20岁的人，在场的人，你们是20岁的几倍？2倍？3倍？所以呢，大家不要硬撑了，那是年轻人。承认我们自己都是40-50岁了，好不好？这个时候睡觉当然是理所当然。所以院长，我们这样诚挚的呼吁。我们后面的议事人员也都不是20岁的大学生，大学生这个时候也玩到差不多了，也该睡觉了。所以呢，这是完全没有人性的一个制度。为什么明天还有那么长的时间可以来把这个法来完成？为什么一定要这个时候来做这样的一个事情？我觉得这是因为大家希望劳团能够在这个法三读完之后能赶快回家。当然有要讲的，但是呢，这是我3分钟是我的权利，我当然要讲。但是呢，我还是要针对这样的一个制度，要提出我非常沉重的一个想法。这有违法吗？这当然没有违法。你说到第36条当中呢，要放宽7休1的规定，每个人都知道这是对劳工来说是一个大倒退。1984年来劳基法制定以来，这是第一次要来松绑7休1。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呢，每7天应该有1日为例假日的规定，连动都不敢动。我们只敢透过函释的方法，让极少数的特殊企业可以来放宽。7休1这条红线，我们还是守住的。没想到2016年，民进党掌握国会多数的时候，部分委员连函释都要请劳动部把它取消，一点弹性都不给。现在呢，行政院却要把放宽7休1来入法。让各行业在一定的条件之下都可以一体适用。赖院长跟民进党委员，不要说放宽7休1是一种给资方来做弹性。事实上，我们以服务业为例，它纳入劳基法的时候呢，就有4周的变形工时，指定行业有14天休2天，更有84条之1的责任制等工作，有连续工作数日的弹性，这些都是行之有年。去年劳动部也规定，你在一些年节偏远工作时间一些等征得劳动同意之后呢，你也可以调整例假，所以已经有很足够的弹性的空间了。目前就有7休1的弹性了，但是呢，劳基法在7休1的原则之下，有些恶劣的雇主，大家都已经讲过非常多的例子，他是滥用责任制，然后呢，让部分的劳工得不到应该有的一个休息。
我们这个劳工过劳也有风险，我觉得这个问题是所有劳工其实是最最最在乎的。我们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我们都是比韩国还多，但是各位你知道吗？根据劳保局2015年，我们台湾是8人次过劳，而韩国竟然有35个，这代表什么？这代表有过劳的黑数，有过劳的黑数，过劳黑数是劳动警察严重的一个缺失，更是劳动行政部门的一个失责。如果你尽量放宽七休一，你只会让劳动的黑数借由这次的修法，你来漂白，变成了劳动市场的一个常态，让我们这些原本居于弱势的劳动处境更为可怜。所以我们只再次强调，委员讲的非常多，它是我们这次劳基法的重中之重。我们再来强调，劳基法是保护劳动条件的最低标准，是捍卫劳动根本大法。如果要把它变成这样恶法的话，我想这劳权退后30年，我想我们真是愧对所有台湾劳工。希望各位再见。谢谢柯委员。下一位，请孔委员文吉。主席，各委员，刚才国民党的提案，希望能够早点休息。然后让大家能够恢复体力啊，好好的审查这个劳基法，很可惜啊，没有通过。啊，我觉得这个是违反了劳基法的一个核心的价值，很可惜。我们是希望啊，不要造成警察、议事人员啊，他们这样的一个身心的这样的一个负担。这一条7天应有1天的例假，是劳基法在1984年以来立法所明定的，目的是为了保障劳工最基本的身心健康。若修法容许放宽七休一，不仅剥夺了劳工基本休息的权利，也违反了例假的定期固定的概念，使其沦为不确定的休息。短期集中工作缺乏恰当休息，对劳工与整体社会必会带来严重的伤害。如果七休一松绑通过的话，证明民进党完全是听从资方的立场，完全就是一个资本家跟财团的附属组织，谋杀劳工的权益，更加证明民进党是一个激进党，是站在全国所有劳工的对立面。如果这个七休一松绑条文通过，将会是戳破周休2日的谎言，劳工可以连上12天班，没有放假。这样的一个劳基法修正案，是一个剥削劳工、压榨劳工的一个恶法，也是过劳死的一个法案。这个也是一个退步100年的修法，因为它违反了国际劳工组织1921年美洲休息公约的规范的七休一。民进党政府赖清德院长要求劳工发挥善心、慈悲心，把过劳低薪当作是做功德，但是吊诡的是，企业主、资方、财团老板们他都什么都不用做，反倒要求劳工来做功德。蔡英文总统说劳工是他心里最柔软的这一块，请问蔡总统，你最柔软的这一块就可以任由你们民进党说捏就捏，说扔就扔吗？本席实在是搞不懂，我们这个劳基法的修正案可以在一个理性的审查一个状态来进行，这个法案迟早会通过，我们这样审下去早上10点也可以通过，跟明天晚上10点通过有什么差别？那民进党为什么要那么急着要把这个法案？谢谢孔委员，谢谢。下一位，请钟委员嘉宾。主席，各位委员先进，趁着大家要精神好一点，
请教大家一个问题，本院的委员当中有哪一位有参与过当年劳基法的制定吗？民国73年劳基法制定的时候，现任的立法委员当中只有一位，就是我们的前院长王金明院长，他在65年开始担任立法委员，他有参与过完整的劳基法的修法。好，那么王院长不在，我在这里呢，透过劳基法的修改严格来回顾一下，为什么我们今天讨论七休一？至于是松绑还是它是一个历史的必然，在73年劳基法制定的当时，第30条很清楚的，还有第36条就说劳工每七日必须有一日休息作为例假，这一个条文到104年才改。在104年之前，第30条它规定的不是现在看到的双周变形工时、8周变形工时，相反的，第30条它当时是规定，在一周内，它可以把时间挪移，让劳工在48小时的工时当中，它可以有2天的休息。但是自从73年之后，我们看到了劳基法适用了12年，在85年工厂法为前身的劳基法开始没有办法因应除了制造业以外的其他各行各业，开始要加入了84条之一加入了30条之一，这其中30条之一就是提供了4周变形工时，84条之一就是将一行业别不纳入周休一的这样的一个限制当中。接着下来我们看到了89年30条也被迫纳入了双周变形工时，到了91年纳入了8周变形工时。所以整个劳基法的严格到现在修改了17次，其中有9次就是落在30条之一跟84条之一。目的是什么？因为单纯的36条的七休一没有办法适应各行各业，所以我们看到了有双周、有4周、有8周变形工时，还有一些行业不适用这第36条的规定。那为什么会是这样子呢？因为这就是劳基法当时在民国73年从前身的工厂啊来的时候，当时的环境已经改变了。一个33年的老爷车，到现在要适应的科技网络时代的各项的从业人员，实在是力有未逮。所以呢，这一次我们再度的修改了我们的36条，目的就是希望说能够将这些不能够适应原来工厂法前身的劳基法，再给他一些弹性。但是所有的松绑都有监管，表达在30条之一，表示要30条都有中央主管机关，这次还加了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过去都有劳资双方协定，这还强调的在30人以上还要加入报备的机制。所以呢，我们觉得这个劳基法终有一天我们必须让它分道扬镳。谢谢钟委员，下一位请陈委员学胜。陈委员，来，请。对不起，对不起。主席、本会同仁，大家好。确实，这周是该休息的时候，但是我也特别提醒院长，天气很冷。那么大家也不是20岁的人了，请你准备好医生。如果要量量血压是应该的，你要有一点符合人性的一些作为，因为我觉得这是应该要有的事情。我不太了解这样的通过这个劳基法的修法，它的意义到底在哪里？是为了谁的庆功，还是要谁的面前要去立功？不了解。但是我们每一个来发言的委员，我们是非常认真的。民进党有几个委员，像钟嘉宾，愿意上来去对这个法勉强的强行辩护一下，我不知道。但是我必须要讲，这个法从七休一要改成12休2，不是只有一个劳工的健康问题要考虑。我请在座各位去思考一个问题：如果一个爸爸妈妈12天才能跟孩子相聚一次，你觉得这个家庭能够维系吗？我们教委会里面，包括我们柯志文委员、苏巧慧委员、何新纯委员，都是非常重视孩子的。如果每天都像这样子，连续12天，你看不到你的孩子，你觉得你的家庭关系会好吗？在座很多男性，我知道你们自由惯了，在外面拈花惹草也非常多，你们不喜欢回家，可是很多人想回家。
你们竟然今天以个人的经验，从开一个巧门到广开扇门。刚刚钟嘉宾委员我说你敢上来讲，是因为对中央政府他的核备他的监督你竟然那么有信心吗？我没信心。立法委员监督民进党政府，监督国民党政府，政党怎么轮替，贪污腐败一样存在。今天会让中央政府当作你心中那个安心丸，说有我在，有我中央政府在，有我小英住在总统府，你们劳工安心，我不会有太多的变形公司出现。你放心，十二天休两天，请放心，不会有事的。不对的，如果今天民进党你真的要十二休二，是特殊有需求，就回到我昨天一开始讲的话，让过劳入刑责，让过劳入刑责，让过劳入刑责，不需要中央政府来把关，就让法律来把关。如果今天有人没有依照规定来执行，滥变工时，拒绝提供，没有保管，甚至提供不实的出行记录，就应该入刑责，而且不得一颗罚金。如果今天这样做，这才是真正的保障。如果不是这样做，请有些民进党的委员喜欢在外面拈花惹草的，不要把劳工朋友的家庭生活都破坏了。以上，谢谢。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会委员洪泰。主席，各位委员同仁啊，我想这个时候啊，想要睡觉，我想是正常的。对一般的人，我绝对不会苛责。如果这个时候不睡觉，那个人就很奇怪啊。至于是不是陈学正讲的问题，我就不太了解了哈。这个，但我相信人性本善比较多一点。但是我们现在在修劳基法。我们不是关乎我们这些委员，我们关乎900万到1000万的劳工他日后的权益。这时候大家在睡觉，然后突然他的党告诉他说：“哦，你要起来投赞成票或者反对票。”这代表一件事情，就是党意凌驾了民意。各位民进党的委员们，你们正在做这件事情，你们的党意凌驾了你们的良心，你们的良心被你们的党意牵着走。今天看了我们32条、34条、36条这样子一条一条的表决通过，说明了两件事情。第一个，你们越来越倒向了财团，越来越倒向了资方。第二件事情，32条、34条、36条就像三把三支毒箭一样。32条第一支毒箭，把你的加班工时从46小时延长到54小时，第一支毒箭。34条，我们走到台上来抗议，那是最恶毒的一条。1924年。我们世界劳工组织都讲，我们的轮班的间隔要10到12小时，我们在开百年的倒车。民进党的各位委员们摸摸良心，第二次毒箭有多么的恶毒？现在七休一的松绑是第三支毒箭，这三支毒箭都射向了我们的劳工的朋友。民进党的朋友曾经还说，劳工是你们的伙伴，是蔡英文心中最软的那块肉，你们会对你们的家人，你们会对你们小孩如此的狠毒，射这三支毒箭吗？现在如果还在电视前面看现在转播的劳工的朋友们，柯建铭总召就设定了
2018年1月10号要通过射向你们三支毒箭的劳基法的修改，他有没有良心我不知道了啊。可是谢谢会委员，谢谢。下一位，请李委员燕秀。各位委员，大家早安哦。从昨天这两天的协商开始，到昨天一路走下来，我觉得现在是将近凌晨4点的时间，我们今天在修劳基法的第36条，我觉得大家用现在的体力跟心情去看待，连续7休1的松绑可以连续上班12天，会让劳工的过劳的状况，如果用我们现在的体力跟精神状况，我们就可以去体谅这个修法的通过对于劳工身体的伤害是多么的严重。钟嘉宾委员刚才讲的那3分钟的话，我觉得有一句话是特别讽刺，也特别关键，也可以凸显出这一次修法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我们到底要开放多少的产业来去适应我们的劳基法？我们这次劳基法的修正是为了开放给产业多少的弹性，这是让我们最为难过的。劳基法难道不是应该保障劳工的基本的劳权？它是一个最低的底线，一个最低应该有的一个标准。但是非常遗憾的是，我们这次劳基法修的方向都是为了适应产业，那劳工的权益到底在哪里？包括从我们林万益政委，包括林美珠部长，一路走下来讲的国际潮流，引用的方式也都不对。国际潮流也是间隔11小时的轮班休息，包括要维持7休1的原则。7休1的原则也是长期国民党执政以来，我们从来不敢打破。我们觉得这是一个人体的最低的极限。我觉得这一点我们是要坚持的，也因此在这一次修法的过程当中，我个人认为林美珠的部长说的话非常漂亮，这次修法是给劳资更多的弹性，但是劳资的弹性也必须要再有几个前提之下。第一个，我们要有足够的工会，否则我们劳资天平的谈判是不平等的，否则我们在劳资很多的会议，我们没有足够的工会底下，我们所有的劳资的会议协商，包括劳资会议送上来的备查都有可能是造假的。也因此在我的修正条文当中，我都还特别强调核定，我也请何新成委员回去把核定跟备查把它搞清楚。备查是告诉你我知道了这件事情，但是核定是你要经过我主管机关的同意，你才可以去做这件事情。这是对于劳资协商可以有更多的保障。这是在条文当中，我看到行政院的版本，我觉得希望
谢谢李委员。下一位，请楼委员明才。主席，各位同仁，大家早安。现在的时间是凌晨四点，经过了冗长的会议，事实上在这里要告诉院长的只有三个字：累，累，累。台语用忝啦，忝忝忝。这个如果以这个人道的精神来讲的话，这是非常不人道的。全世界。民主国家没有这样修法，没有这样子开会的。更何况，这个是攸关900万劳工的权益。大家都知道，长期以来，最弱的那一块、最无助的、最无力的，就是劳工朋友们。民进党在选前极尽能力的讨好劳工。选举选过了以后，现在为了整个所谓的台湾经济的发展，把这样一个重责大任，因为你的方向不对，将帅无能，累死三军；因为你的方向做法不对，你要把扛起 GDP 的大旗，你要把扛起经济成长这个动力，全部加诸于劳工的身上。这样子人道吗？这样子对吗？其实，真的要照顾劳工，是要把我们的经济环境做好，两岸关系搞好，做一些比较有意义的事情，不要让我们所有的劳工，在这样一个很差的环境里面，一个月可能只有领2万多、3万多，可是同样的付出的劳力心血。在新加坡、在香港、在南韩，薪水可能是2倍、3倍以上。所以，我要告诉执政党，真正如果对劳工好，现在当务之急是应该要赶快怎么样来思考我们国家的下一步是什么地方，怎么应该坐下来跟所有的在野党好好开个国事会议，因为台湾只有一个。我们希望乐于见到的是台湾的经济的成长，所以今天讨论到劳基法这个重要的一个条文的时候，我要坚决要告诉执政党，告诉所有的委员，人来走天来看，我们平均啊，大概11天呐、啊，就有一个过劳死。今天如果你松绑了七休一。连续上班12天，未来过劳死的情况如果增加的话，有任何的时间点啊，我
唐爷爷，你曾经坐下来，好好的面对这些事业点，好好的一说话来商量吗？好好作业的人怎么办？未来交秘书的人怎么办？医疗照顾的人怎么办？好好的主管，这个时间大家等待，也许在下一个年度又重新要来修法。到时候真的是为时已晚了，所以希望大家用智慧，不要急于不敢通过，多多来讨论，对不对？有什么不能讨论的？台湾只有一个啊，大家都爱台湾啊，总是希望能收到一个真正适合台湾、更要更好的方案，而不是像今天这样草率、一意孤行。希望大家可以再次的投票。谢谢罗委员。下一位，请赖委员释宝。谢谢院长，各位先进。那么大家都知道，现在4点左右，这个时间不睡觉做什么？这个时间不睡觉做什么？这个时间不睡觉做什么？各位，我们立法院旁边一堆的栏杆、骏马、蛇龙，已经让立法院监狱化，已经让立法院铁幕化。各位，甚至于这里变集中营了，青岛集中营。各位，那是你从啥？是你挂啥？挂个护戏是不？护什么戏？不是啊，是因为要赶快的把劳工送去屠宰场啊！要赶快把劳工送去屠宰场，为什么？要脱离这个战场，一切为选举。这个事情一拖，蔡英文的民调继续掉，赖清德的民调继续掉。所以我们知道苏嘉全院长一定得到蔡英文的指示，一定要过。啊，我不需要那样，中间我们立法委是铁打的吗？从早上，昨天早上11点、10点多、11点，一直到现在，预计10点才结束，24个小时，早就违反劳基法2倍了。劳基法一天工作8小时，最多4小时加班12个小时。我们24个小时啊，院长，你跟蔡局长还在轮班呢，我们都在这里，对不对？睡觉的立委修睡觉的法案，各位，睡觉的立委说睡觉的法案，立法的品质是如何，大家都非常清楚。当然，执政党立委安心睡觉啊，因为时间到，起来啊，起来哦，起来哦，啊，就好啊。因为那都行政院的版本，一切行政院负责。各位，急着把劳工送进屠宰场，你可以看我们今天审查的24条、32条、34条、36条，等一下的37、38，哪一条不是资方要的？每一条通通是如假包换资方要的法案，没有一条是为劳方的。连我们32之1这么一个卑微的，我们一点点让我们的劳方加工换补班，一点点 bonus 也都不给，因为行政院不给，为什么不给？后面大老板说不能给。各位，这就是这个法案的真正的写实啊！我们是过劳的立法委员。八小时，他有些人才工作，也许说。
谢谢。好，等一下我们这一条处理完毕，我们就休息十分钟啊。下一位，请马委员吴恩君。主席，各位同仁，大家早安。首先要谢谢主席，好不容易要让大家休息个十分钟。我们这一次订定劳动基准，其实订定劳动基准是为了人性的尊严，让我们的劳工活得像人，而且可以有尊严的过日子。在现行法第36条第一项规定里面，劳工每七天应该有两天的休息，其中一天是例假，一天是休息日。这是我们在第一次修法的时候，大家大声疾呼，而且说得振振有词的，就是要捍卫的一例一休。不过第二项规定，针对适用变形工时的企业放宽，不过还是维持每七日当中至少应有一日的例假的底线。其次，还要求两周变形工时，每两周内的例假及休息日至少有四日，每八周内的例假及休息日至少有16日，仅适用四周变形工时。第30条之一的企业是有例外规定的，那对劳工每两周至少应有两天的例假，每四周之例假及休息日至少有八日，不受每七天应有一天例假的限制。本次修正的条文增列第四项，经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同意，经中央主管机关指定的行业，雇主得将第一项、第二项的第一款跟第二款所定的例假，于每七日的周期内调整之。这一次的调整，在前项所定的例假之调整，经工会同意，如事业单位没有工会的，经劳资会议同意后，使得为之。这一次也把中央主管机关指定的行业条文修正说明里面，没有举例说明哪一个行业有这样的放宽需求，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决策改变？从严格管制到轻易的放松，这一次只是轻描淡写的说明。所以其实在调整例假日以行事连假的需求，雇主有调整例假的需要，在这一年当中，其实在执行的过程事实上是有自爱难行之处。不过有很多很多的理由，第一次在修法的时候，执政党根本不愿意接受所有的意见，所有的建议，所以修成这么坏的法。现在我们要很无限制的把它放宽以后，只会让它更坏。所以我们这一次为什么是反对修恶的劳基法？因为在这里未来对劳工的权益不但没有保障，而且会做出很大的牺牲。这一次我们看到执政党出来讲的理由几乎都是帮资方在讲话了。这一次的修法，我们看到很多的冲突。刚刚我们一直在讲，我们没有办法休息，我们在过劳的情况之下，去审定这个不让劳工不过劳的这个法律，
谢谢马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德福。苏院长，还有与会的各位同仁，大家早。我想，国民党团反对松绑七休一。第一，七休一可不可以有例外？可以，但是前提是对于人道与经济予以特别的考虑，并且征询有关劳团的意见。第二是补偿原则。如果要改变七休一的节奏，则需要适当的补偿。我请问在场民进党的所有委员，七休一对于人道与经济特别考虑了吗？有征询过有关劳团的意见了吗？改变七休一的节奏，有适当补偿的措施吗？还是一昧地来迎合资方的要求？让我们来检视行政院版本劳基法草案第三十六条，也就是所谓十四休二的文字，行政院的草案完全违背了上述两个原则。第一，草案中完全开放例假调整的授权，请问对人道与经济的特别考量是什么？也就是在哪些前提之下可以做七休一的调整？这个地方若是保持空白，就会造成例外变成通则这样的一个结果。而草案中也完全未提及在例外情形下有效的每周特殊休息计划如何产生，应该在哪些内容，程序是什么，这在委员会中都没有充分的被讨论。第二，没有提出补偿的原则。七休一是改变劳工周的休息节奏，也就是影响到劳工的身体、社会与家庭的生活。如果没有适当的补偿，这个弹性的成本也就是由劳工来负担。弹性不是不可以，但是需要从此获利的雇主来承担。因此要改变七休一的节奏，必须要有相对的补偿。令人遗憾的是，我们并未看到相关补偿的规定。因此七休一是最低的普世法则，为维护劳工的基本权益，应维持现行条文，不应例外变成一个通案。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黄委员委责，不花园。下一位，请陈委员素月，不花园。下一位，请何委员新存，不花园。下一位，请黄委员国书，不花园。下一位，请吴委员玉琴，不花园，谢谢。下一位，请林委员淑芬。主席，各位委员，大家早安哦。例假日的需要性和重要性，是为了让劳动力耗损得以恢复的时间，以及让劳工有时间可以执行他的社会性、文化性的市民生活的权利。但是呢，我们检视这一次的行政院版的这个条文里面啊，松绑七休一的这个法条里面啊，它空白的授权将所有的把关机制交给经济部、交通部等部门和劳动部去共同决定，让劳动部这个劳动基准的主管机关的权力弱化了。而且这样的空白的授权，这是不负责任的，因为立法空白的授权，如果我们按照邱俊彦老师，就是以前这个劳动部的
审查委员哦，他所提出来的疑虑，他说按照这个空白的授权，如果劳动部公告的说明里面用四个特殊加上一个专案指定的机制，可能会有可以松绑对象扩大了，或者是隐藏版的松绑对象变成无所限制，当然也有可能松绑的期限会变成没有限制。例外的状况没入法，没有明确的规定，绝对例外也有可能变成原则。那我们今天又要再讲哦，就是说我们目前的许多的把关机制是很多的缺失，没有办法把关的这个严格执行。我国的企业率、产业工会率的组织率 7.3%， 远低于日本和韩国。劳资会议的涵盖率只有 10.73%， 实务上拥有争议权的工会代表都不能够跟雇主有对等协商的权利，而劳资会议的运作多流于形式。而且在这里呢，团体协约至多同意期限为3年，但劳资协会议的同意决议的效期却没有明确的规范，使得劳资会议的协议一次决议永久有效，也没有改革。劳资会议一旦决议，就算新工会产生，也没有办法重启协商，造成劳资会议架构空工会的情势。所以我们今天在这里非常严肃的，就是说资方得到了弹性，从修法里面得到了弹性，那劳工得到什么呢？这样子的修法，劳工得到了什么？那人究竟为什么而活？你究竟为什么而活？我们今天在这里就要决定劳工还能不能为自己而活，能不能拥有多少的时间去休息、去睡眠、去跟孩子一起出游、跟孩子一起、跟家人一起吃饭，他们能不能够掌握自己的时间，做一个真正的社会人？而今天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吴委员秉睿，不发言。下一位请吴委员志扬。好，这条是七休一的松绑啊、哦，那我们觉得这个是一个退步的一个这个立法。记得在总统大选的时候，各阵营的候选人都说要落实周休二日，他的目的就是要防止过劳。所以原来周休二日要落实的话，一例一休那个休啊，那是已经是一个例外了啊。换句话说，原则上是要休两天的，那让你有一个休已经是例外了。那这个例外呢，你要坚持住啊。那你现在七休一又放宽了，是把这个例外又打破了，例外中的例外。好，所以这等于根本就没有周休二日，比修法修一例一休之前的实际状况还要糟糕。所以我们说是修二劳基法，是倒退的劳基法。倒退到什么时候呢？其实现在这个7天需要有1天的休息，这个是在劳基法1984年实施以来，那个条文就存在了。这个是对劳工身心健康最低的保障了，也是世界各国对劳工最低的一个保障。所以不应该利用这一次，大家是针对一例一休的细节需要再调整的部分，利用这个机会把这个鱼目混珠去修改这个七休一啊，让那个连续上班12天，连续上班12天，大家很难想象，非常非常痛苦的啊，非常非常痛苦。那台湾也许还有需要这样子的做的，这行业是什么呢？啊，要找出来嘛，那是不是要辅导他？要怎么转型呢？啊，或者是他就真的必须要再多一些人力，而不是配合雇主有这样子的需要，我之前也讲过，很多这一次修的例外是雇主过去的习惯有这个需求，但是你不能叫劳工一直配合你雇主的需求啊，
劳工也有劳工的一个基本的生存权、工作权，还有身体健康的一个权利啊。我记得林美珠部长在质询的时候，他自己都说，他都会不忍心他自己的孩子连续上12天的班。那为什么对自己的孩子就会不忍心，那对别人就忍心呢？别人的孩子死不完吗？所以我觉得要有一个同理心，七休一啊，已经是违反我们原来周休二日特别给他的例外了。照理说，尽量以后的工作都是要一周休2天的啊。那今天有七休一啊，已经是例外。我希望这个例外再打破，再打破，让七休一变成要12天工作12天才有机会再休息，这个是非常非常不人道的事情。请大家拜托，不要照顾我们的劳工，不要让这样子的恶法再通过。谢谢。谢谢吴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俊宪啊，花园。下一位，请周成委员秀霞。谢谢主席啊，主席、各委员、各媒体记者，大家早安啊，大家辛苦了啊。根据第36条啊，根据目前劳保局所核定的职业灾害死亡给付的资料哦，从2012年到2017年的6月哦，过劳死亡给付的总人数哦，有145个人哦。这样算下来的话，大约是平均每11天就有一个人是过劳死的哦。所以如果连七休一也松绑的话，那就非常有可能会造成劳工连续工作12天，而且每天工作12小时的短期工作过重的情形哦。这样会造成更多的过劳黑数哦。像去年3月。才有游览车司机因为是连续工作46天以后，然后他造成了这个心因性而死亡哦。那还有一个就是去年底哦，也好几起的这个公车司机也是因为过劳，所以发生交通的事故哦。难道行政院还要继续漠视我们台湾劳工这些过劳的现状吗？而且根据2016年的这个经济部中小企业白皮书的统计哦，现在台湾中小企业有110多万家是服务业，占全部中小企业的80%哦，又以经营内需市场的批发以及零售业是最多的哦，总共有676791家。占全部中小企业的将近50%哦，其次是住宿及餐饮业，占有10%，那其他服务业占有6%哦，而且劳动部也已经指定有42个行业是可以适用4周的变形工时的。以上所讲到的批发及零售业、住宿跟餐饮业都已经包含在里面了哈，因此他们已经不受到七休一的限制了。所以到底是哪些以内需市场为主的中小企业服务业需要会使用到放宽七休一哦？所以亲民党团哦坚持反对放宽七休一，建请不予修正，维持现行条文。谢谢。谢谢周成委员。谢谢。下一位，请陈委员怡杰。
院长、各位同仁，这次劳基法在修法松绑单院加班时数上限54小时，轮班休息时间下修11改8。如果再加上最后这条争议最大、反弹也很大的放宽七休一，等于就是全面执政的民进党完成让台湾劳工过劳的最后一块拼图。目前已经过劳频传的医护、运输业与弱势劳工，未来只会跟弱势的变成与过劳同行。那劳工朋友不用再相信自己，就是执政党口中所说的那块最软的心头肉。我们想问，为什么不是上市立修修法争议的这三条条文，这是要夹带修法？为什么执政党要假借所谓的劳资弹性的之名，实际上是去跟资方靠拢？这次劳基法在修法，根本就是假上市民进党自己乱修，引起民意反弹，却上演配合资方要5毛给5块。这个劳基法在修根本修过头，我们看到的不是他修好，而是修恶。那台湾劳工将不能所谓像蔡总统讲的共好，只能所谓的共劳。那在此呢，本席要严厉谴责执政党，这样子在在野党不管比拳头或比人头都比不过，因此呢，也用玩弄议事规则的方式呢，把朝野协商当成是过场。那不管在野党协商时逐条讨论，有嘴讲也无乱吼，大家都猜一团乱的时候，也无视那个学者与劳团的抗议以及建议，就是要限期通过这个过劳的法令。但现在掌握国会多数的执政党，端的就是一副惯老板的样子哦。我想这个是大家都看得到的。那如果用这么急速的方式去过这个过劳法，那这个真的就是我们所要的吗？那我们有什么样的信心认为这样的一个执政党可以真心体恤劳工、照顾劳工？那在这里我想提醒一下民进党，劳基法再修其实是要再创造所谓的劳资双赢，而是让所谓的蔡总统一而再再三讲的台湾工好。如果民进党对所有争议的条文看起来似乎都是毫不让步的话，一意孤行让他强行通过，那看起来我们面对的其实注定就是未来一个全输的局面。那执政党呢，也不要用这种好像快刀斩乱麻的结果，好像觉得说我赶快快刀斩乱麻，长痛不如短痛。其实到最后，如果一而再再而三的罔顾民意，到最后劳工的反扑、民意的反扑，我相信这是民进党没办法去抵抗的哦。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静怡，哦，不花园。下一位，请郑委员运鹏，不花园。下一位，请叶委员怡君，哎呦，不花园。好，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报案会，我们现在开始进行处理。首先，我们处理亲民党党团与国民党党团分别所提第36条再修正动议，但因为亲民党党团与国民党党团他们所提的再修正动议的内容是一致，所以我们就一并处理，都一样啊。所以我们现在进行处理亲民党党团、国民党党团再修正动议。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
表决结果：出席91人，赞成27人，反对62人，弃权2人，赞成者少数。亲民党党团、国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不通过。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徐委员淑华，林委员立禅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表决结果：出席99人，赞成61人，反对34人，弃权4人，赞成者多数。做以下宣告：第36条，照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通过。报告院会休息10分钟，我们不收表决卡，后续条文之表决也就不按领7分钟。休息之后继续开会，进行后续条文之处理。现在休息。